今天在西四北4条一个院子里遇到的一只无毛猫，这个品种的猫啊，因为它没有毛，那皮肤相当的好。这样的目的呢是看一个正在出租的房子，这个房子的位置呢是在我们西城西四北4条一个小4合院里，其中的一间西房，是一个经过改造后的房子啊。现在呢是租户正在住着啊，我们正好呢可以看看他居住使用时候的房子情况。我们先到这卫生间来看啊，这个马桶啊、热水器，还有干湿分离的浴室啊，这个一应俱全。这里呢是一个小客厅的区域啊，一进门的位置呢是一个厨房，厨房对面呢放了一个小餐桌。现在呢我们再来上楼梯看看它2层的情况。2层呢直接放了一个床垫啊，它这开了一个天窗，能保证它的采光。旁边呢还有一小扇窗户啊，也能够让它有很好的通风。这房子是全屋地暖，它的月租金呢是每月6000多块钱。我们西四北4条啊，一室一厅一厨一卫，这4条啊就是我们家胡同旁边。这出租房看完呢，我们再看一个差不多大小的出售的房子。房的位置呢是在前门和和平门之间啊，有这么一个胡同。这个路口进去呢就是我们要看的这个房子。这个胡同叫牌子胡同，牌子胡同啊是一条非常宽非常长的240多米的胡同，附近呢有这么一个小支岔，胡同里的有一个小小的院子啊，这个院子里一共有7户人家啊，每一门都是1户人家。那我们现在看的这3间北房啊，就是在卖的房子。这房的面积呢是14.1平米，房呢跟刚才出租的那个房子的大小啊差不多，这是14平米，刚才那个呢是15平米，然后这个前街自建呢有5平米，刚才那个有6平米啊，所以这个房子高度啊还比那个房子高啊，这个房子有4米多高，稍微往下沉一点啊，能做出一个非常漂亮的内2层来。我们看啊，它这个门呢可以从这儿开门啊，这个地方拉一个门啊，这个门就把这个前街自建和正房连起来了，这是一个把角房。我们再看一下旁边的这间房啊，这间呢是3间北房中间的那一间，间房房高都一样啊，它是一排房，都差不多有4米多高。我们再来看一下这个北房的阳光啊，这真是又高又敞亮啊，这个房子改造好了都会很舒适。3间房呢，每间房的报价呢都是330万左右。这儿呢属于西城区实验1小前门分校，这个学校呢是直升北师大中学的。这个呢是最东边的一间啊，我们看也是非常敞亮。而且呢你看这个它用的这个门窗啊都是我们的断桥铝，现在平房呢用断桥铝门窗是最好的，密封性非常好。这儿呢就是这个大耳胡同离北京第1实验小学前门分校的距离。大家好，我是五味子，给大家发了2个房子啊。第一个房子就是在门口碰到一只无毛猫的那个房子，它呢在我们西四北4条啊，我们家在3条，这个房子在4条啊，那非常近的距离，所以这片啊我非常熟悉，交通方便，生活方便，买菜方便，出行方便。那这房子呢，它离我们的2号线、4号线还有6号线都非常近。它的房本面积呢是15平米，它的自建面积呢是6平米，加起来是21平米，装修好了，在我们这边能租到6000多块钱。但是啊，它一定是经过我们改造的，变成这个1室1厅厨卫齐的房子啊，差不多就是这个价格。第2个房子呢是在我们前门和平门地区啊，这个房子呢它的平米数呢是14平米啊，再加上一点前街自建，它将来呢也可以改造成第1个那样1室1厅1厨1卫啊，改造出来以后啊非常漂亮，因为它比我们第1个房子还稍微的高了那么一点，而且朝向的是北房。它有一个特别大的优势，它就是距离我们实验小学
非常近啊，也是因为这个优势啊，使这个房增值不少。今天去看房啊，碰见了一只无毛猫啊，那个我呢是比较喜欢猫的，但是因为年纪大了嘛，那确实没有养猫的经历。那我上一只猫呢就养了1天，然后就晚上失眠了，猫咪呢也是叫了一晚上，所以呢第2天呢我就把这个猫送。觉着啊，就是很多事情呢不是我们想要就能够实现的，它必须经过理智的思考。比如说我20多岁的时候养一只猫，可能觉着是一个乐事儿啊，那等到40多岁再养一只猫的时候，就觉着是个负担。小时候可以任性啊，那长大了其实任性都是要付出代价，包括喜欢一只猫，任性的养它也是要付出代价的。好了，今天我们就分享到这里，我们明天再见。